想问你要一封绿色的信。什么信啊？你的微信。嗨呀。你微信里有5毛钱吗？有啊。正好我也有，要不咱俩凑一块吧。嗨呀。你帮我个忙，借我13，我都要还你14。干啥？你借我一生，我还你一世。嗨呀。你是爱的中心，心中的爱是你。你是年少的欢喜，喜欢的少年是你。我明明早已百无禁忌，偏偏你是那101。我这辈子当不了盖世英雄，只想当一个为你盖被子的男朋友。嗨呀。